要是不懂这些，在职场肯定要吃闷亏。今天给你扒一扒办公室里藏得很深的4条潜规则，要是不懂这些，在职场肯定要吃闷亏。要是不信，我再说个我前同事踩坑的真实例子，听完你绝对信神。先说第一条啊，别在现任领导面前吐槽前任领导。为什么？你就想啊，铁打的营盘流水的兵，现任领导迟早也会变成你的前任领导呀。我前同事小张之前总在新主管面前骂上任经理爱甩锅、没能力，结果呢，新主管后来调离了岗位，成了其他部门的负责人。小张再跟他对接时，人家想到他也会在别人面前说自己，就直接给他甩脸子。你说这职场路不就越走越窄了吗？第二条挺扎心，千万别和领导抢功劳。我们要认清楚，功劳这玩意，领导要拿那是板上钉钉的，你抢也抢不过。就像我朋友阿珍，去年他为了一个项目熬了半个月的通宵，结果汇报时领导一句团队指导有方，功劳全归领导了。阿珍气不过就去理论，结果领导轻描淡写的来了句你是想否定我对项目的统筹吗？这下不仅功劳没了，还落了个不懂事的名声。第三条更得留意，别在同事面前骂老板、喷公司。你以为同事是知心姐妹，说不定人家转头就把你说的话当投名状递上去了。我之前组里有个小李，总在茶水间里跟同事抱怨老板抠门，公司没前途。结果月底评优，平时跟他唠嗑的小王把这些话原封不动的给领导说了，顺便还添油加醋的说了句：小李的心思不在工作上。你说小李冤不冤？第4条也是最要命的一条，千万别越级告状。你以为你找大领导申冤是走捷径，殊不知大领导和你的直属领导指不定关系多铁呢。就像我的同事小赵，觉得组长针对他，就直接给总监发邮件告状，结果总监转手把邮件发给了组长。你手下人对管理有意见，你处理一下。从那之后，组长就变得发给小赵使绊子，小赵3个月不到就被迫离职了。我说的这些潜规则不是教你玩心眼，而是身在职场必须备着保护色。想听的话，下回我再给你说些职场的避坑干货。